嗨，大家好，我是海边小师粉儿。今儿再来做个面条吃，这个可是俺儿的最爱，一问他吃什么饭就是面条。再试个西红柿。这个空啦根棍里边把这个电饼铛给它拿出来，一会儿用它煎鸡蛋。这个菜泡好了，把它拿出来空水。先把这个西红柿给它切成这种小丁一会儿炒的时候它容易出痧。切好了，给它装上这个大碗里边。我又解锁了新方法把这个葱放这个袋里边，它不干。这是1颗葱我放了能有1个周了吧，以后它还和新鲜的一样。先把这个葱花放进去炒香它，把这个西红柿倒里边，使劲炒了都这样式出痧了呀，就把这个水给它倒上。我做这个挂面一般都是凉水下，我感觉这样式快节省时间。等开过了，这个面就半拉熟了，以后倒上点味极鲜，再放上点些盐，盖盖再煨一会儿。再煎点这个肠，这个肠口味还挺好了，我一般就爱买这个黑胡椒味的。全部切好了，给它放这个电饼铛里边，顺便再煎点鸡蛋。俺家自己的吃面条这2样是标配，必须得有。最后把这个烧油菜放上去，轻轻烫一下就行。鸡蛋煎熟了，把它盛出来。再给俺家龙哥煎一个手抓饼，怕他那一碗面条不能够。煎熟了，刷上点这个烧烤酱，就变成那个酱香饼了。放上点葱花，再来上点芝麻，就把它盛出来。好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儿了，大家伙喜欢我的视频，给我点关注，点赞，我们下期见，拜拜。